今天是一个很特别的日子，究竟有多特别呢？除了十周年以外呢？除了快中秋节以外呢？据我的这个掐指一算啊，今天还是一个特别的日子。今天应该是某些人的结婚纪念日。而且应该是30多年的结婚纪念日。我不知道这个憨厚老实的李爸爸，他今天有没有为活泼可爱又美丽的徐妈妈准备什么惊喜呢？显然没有，我帮你准备了。我的礼物，谢谢，谢谢大家。好，谢谢，谢谢。好，这是我没有想到的。不过呢，除了这个鲜花以外呢，我还准备了一个小惊喜。那这个惊喜呢，是我翻遍了我这个大脑的这个曲库翻出来的一首，真的已经老到了整个演唱会的现场都没有人听过。当然也许是他们不愿意承认他们听过，但是我还是凭借我强大的记忆找出了这首歌曲，想在此把它送给我的爸爸妈妈，祝他们结婚纪念日快乐，也祝愿他们两个可以永远的这么恩爱健康幸福。月儿像柠檬，淡淡地挂天空。我俩摇摇荡荡，散步在月色中。今夜的花儿是飘落纷纷，陪伴着柠檬月色迷迷蒙。亲爱，蜜语重重，轻轻耳边送。我俩摇摇荡荡，散步在柠檬一般月色中。月儿像挂天空，你俩摇摇荡荡，散步在月色中。今夜的风儿是撩人心胸，我和你不是在那虚幻梦中，多有情也已深沉。
情深比酒浓，你俩摇摇荡荡，散步在柠檬一般月色中。你俩摇摇荡荡，散步在柠檬一般月色中。谢谢爸爸妈妈，谢谢谢谢，再次的祝福你们，真的，谢谢。